乡亲朋友，大家好！来好好运动瑜伽时间，快乐健康的时间了。人啊，有健康才会有快乐，错嘛？古时候呢，大摆所以同我讲健康更重要啊，较多钱啊，要买唔到健康啊，大家安尼观念到底。可是呢，都没有为自己的身体健康付出，都没有为自己的健康付出时间，付出你的时间、空间、你的心间，包括讲你心啊，懂正向啊，看好的、感觉好的事情啊，当然错嘛。故说呢，透过运动，饮食去改。因为老师呢，热心呢，教大家，当可以的，又冇力可做瑜伽，又冇力可做运动，用个啥呢？因为老师就教大家，随便的做瑜伽。嗰个有不卡有病呢？任何时候要面床有病没做的，你靠着墙壁呢做，然后你消除疲劳，又可以做到伸展的动作好咯，大家听下来哦，一下英美老师呢，睡下来，体验呢，你老人嘅思维变白，变白以后，天天呢，睡下来。天天的睡下来哦，肯定会笑。假使睡到夜去的还唔拉，你试过扭一下，屁股抬起来，放轻松，抬起来，不用下来，都呀，先睡到呀，不用强松。唔开动作就唔是做，光是安尼老人家气血循环、血液循环倒流。反地心引力，你看当人坐较久的啊，坐太久的啦，行路行太久的，我水肿呢，我脚会肿啊，关节啦，膝关节、踝关节会痛啊，你就变点病，你就安尼歇困，休息不用放松，不用放松去，你知道。冇安全咯，你就开始都别方变成别做瑜伽你看勾脚跟，绷脚尖，停一下像让我来到镜头有嘛？你脚掌会水肿血液循环不好啊，血液循环冇办法冇知觉，你就做对呀，绷脚尖，勾脚跟。记得咯，人个头啦，睡好了，下巴唔好往后仰啊。你做唔得安尼哦，安尼反将就会不舒服哦。你做得不用一个泡泡的浴巾，摸个枕头，做唔得都用枕头贴高的地方安尼，安尼哦，安尼，勾脚跟，绷脚尖，你可以这样子1、2、3、4、5、6，完片哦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。意思是讲你动起的动忝的，唔第一样的用个啥，你就是睡得呢比安尼动容易消除疲劳，容易恢复你的精气神，也会酸痛啊，也会酸软啊，你可以安尼，伸出来以后呢，就变得可以弯曲的，天天呢，弯曲，不用多呀，还记得冇？因为老师讲，睡冇去的要安尼，安尼姿势冇看安尼简单当中的不简单哦，你大腿跟靠胸。不用多呀，放轻松，吸气，呼气，过后叶呢，都不用放松，来咯，那个学将式合泽式有冇？都两个髋关节呀，两个胯啊，两个太高贵有冇？你就不用多呀，不用多呀，不用放松，同样的哦。坐凳做瑜伽做得，睡凳做瑜伽咪做得咯，停到呀，刚张开始你会按脚，不用到呀，慢慢的吐气，慢慢的吸气，吐气，
好，不用放松以后，也较松的咩？好，也无按痕的哦。好，下来夹一铺，对不对啊？好，不用放松哦，吸气，吐气。好，过来哦。我停留迄当重要的哈，停留迄最重要的，你就按你打开来。哇，好舒服哦，真紧呢。哦呀，变表吼变坐垫做的感觉，吼又较放松啦，较不用强松做。好，安尼吸气，吐气。乡亲朋友，一听到老玉美老师讲下做哦，真紧，一个表我们变得的哈，无负担、无压力，不用强松，又可以来两个镜头。好，头班人讲多拉1寸筋，多活10年。好，唔免讲为了比到讲多19年的年纪，多活10年，吃少安尼多健康。好，同样哦，happy 了迄个数，用等。好，happy 了，又转到家下个，好家下位置，好都了，不用放松哦。好，重点就是下巴不要往后仰，好，重点就是你的下巴行要转来，好，慢慢的，我存出来了哦，做几多个动作诶，好，第3个动作了哦，家下。勾脚跟绷脚尖，然后用呢打开来，呀，肚方呀内肚的筋哈，有脾经、肝经、肾经，好都要内侧的筋，内侧的筋头哈，安尼走得很啊，你就当然，好当然个脚趾头啊，就会变硬高，你就挺多呀，好不用强松，好慢慢的打开来，一步一步的。可能做得多耐，好，慢慢的一步一步的。乡亲朋友，然后讲哦，好，压扎动作哈，可以让人个内侧的经络哈，你讲劈腿有嘛？个瑜伽的劈腿就是刺激人个内侧的活化人内侧的细胞，好，你可以到那，好慢慢的，好，个不用放松，停哦，停留哦，停留吸气。吐气放松，哇！做瑜伽有没有按幸福呢？哈，你做得变表做，坐垫做，水垫做，同样可以来到按盆。好，慢慢的吐气，好，慢慢的吐气。你可以停到哪，你就停到哪，都不用强松。好，吸气，吐气，好，你就停到呀，休息。好，差不多。我们可以哈数哈敲打经络，好打开来去敲，有冇？安尼不用放松，按摩一下，因为也当很咩，你就知道讲哦又酸软，做我们的做超过人能力的啊哈，你做的做多耐，你就做多耐哈，慢慢不用放松，好安尼不用放松些，你就会更加松哟。好，你可以按呢，捏啦，按摩，好捏啦呀，肚方一条筋头，好比较强松的喂，好，起来记得咯，人数我板凳机，哦，一滴嘞哦，做唔得，做起来，安尼要舒爽哦，做瑜伽哈，轻强样的做出去的完成式唔会舒爽。转来去的，恢复去的哈，很容易受伤，很容易筋拉伤。好，慢慢的组转来，刚对老师的数，好，慢慢的板转来，好，好舒服哦。好，再按你练哦。好，你用只脚，假使讲唔吃到太实力的话，好，单脚，好，右脚，1、2、3、4、5、6，单脚就靠后走了，你就停到呀，啊，你停到呀咯，哈，脚不用张来，慢慢的吐气，吸气，吐气，不用享受。好了，一下呢，还忙弯脚以前，一只脚放到一边来，
做穴位扭转，好，让人身体规个扭转，哇，安尼做的，好预防人个腰酸背痛。好，看玉米老师咯，做脚1、2、3、4、5、6，哇，动顺动舒服，哈，吐气哦，吸气，吐气，好，转来了，转来了，好，慢慢的，慢慢的，慢慢的，那只脚，慢慢的，慢慢的，慢慢的，那只脚转来了，好，转过来以后同样啊，做脚的同样1步、2步、3步，慢慢的同样，多啲后面冇上短哦，冇一天不用天下下哦，不用天下下，迄讲嚟到鏡頭踢高分就會輸上哦，你就不用多呀，好，假使講唔總會做得呀，你就按呢側扭轉，好，側扭轉得了呀，好，慢慢的哦，我轉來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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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好。好，吐氣，個腳不用輕鬆咯。好，放氣了，迄個聲音啊哈，慢慢的吸氣，同樣，更舒服。好，鬆一下，慢慢的啊，個子抽放起來，啊，很舒服哦，很輕鬆哦。同學朋友，瑜伽哈就是這麼啊。講唔出來好處啦！你看玉米老師是第一，雖然做瑜伽會讓你放輕鬆，哈，會幫你減輕那個肌肉的壓力，哈，會讓你在放鬆之下做那個伸展，你就懂風行哈，你懂可以某力的去做躺姿瑜伽，哈，嗰時候呢，你都按不特別好，哈，各位睡午覺沒做的，哈，你就按呢。同玉美老師同樣按呢做躺姿瑜伽，好，然後呢先放起來坐定，好調呼吸，好放輕鬆，好休息歇困一下，慢慢的吸氣，好吐氣，不用輕鬆。鄉親朋友，接下來呢？玉美老師還有精華嘅水的呢躺姿瑜伽哦，喺同大家分享哦。我記得咯，唔好用看，好，要做，要實際去做，才會健康，好冇？記得咯，記得咯，面嘅安尼面床頭啦，哈，壁啦，本好好嘅利用，好，然後呢就睡下來哦，把握時間哦，把握嘅做瑜伽嘅時間哈。好，同樣那邊表現哈，玉美老師講師傅，好，按你用斜着，好，按你慢慢的，好睡下來，慢慢的睡下來。你睡下來一定師傅會然後表有一個距離嘛哈，你就聽聽呢，挪一下，挪一下，挪一下，好，挪到那個按你臀部啊，整個靠牆以後。安全以後，同樣啊，先放輕鬆，享受一下，享受呀，吐氣，吸氣，吐氣。你都可以想象啊，你可以想象你躺在大草原上，啊，這個躺在大自然的懷抱裡，好，當輕鬆，完全的放鬆，好，各位加。接着呢，那個通常呢，有一滴滴的進階哈，先左腳彎曲，同樣右腳板多呀，同樣按呢，同樣單腳，好單腳做下給你臀部的個伸展，好慢慢的上下，好上下單腳，不用下來，好你們可以較高一些嘞，好你一下步個腳一下步越難。好，天天呢，啊，較高度嘅冇相干，你同樣強強嘅，好，因為我盤腿啊，腳嘅腳趾頭啦，哈，膝蓋啦，髖關節啦，安尼，唔怕個做唔是做，你做不用等，你做睡等不用等，做當強嘅呀，做非常非常嘅強，安尼就可以來到人嘅全部嘅鏡頭，好，慢慢的不用輕鬆，好，慢慢的放鬆，吐氣，好，喘出來。
好，你要这样啊，你要可以对呀，转脚踝，因为好做两个关节身体呀，好转脚踝，往左对咯，好慢慢的扭一个脚掌筋，因为脚掌筋好用到呀，好你就可以有一个正确的安尼伸展，好你就用转脚踝的方式，先轻轻的暖身。好，你讲平常无运动，平常无做瑜伽人吼，你就较容易纠结呐。莫做到纠结咯，做到纠结就是超过人能力的。好，各位不用轻松哦，好放轻松，好放轻松，好不用轻松。你右边做几多多，左边做几多多。好，做好去的，好中央不用轻松。好，一下呢，然后有边边去练核心，脚好离开，好对呀，好对呀，用两肚子那个丹田的力，好开并开并开并，好没可以安尼，对呀，有很多婴儿喝奶式，好你这样，像生也是奶奶用嘛，奶，好你这吃给是奶给是这样安尼，他都是孩子都是这样长大的，好。一个动作没很啊，喜马拉雅瑜伽传承懂经典的动作，你就挺多呀。好，刚开始边过后，你就可以靠自己的能力，好慢慢的，好存出来，打开来，好慢慢的弯曲，好慢慢的存出来，好两个髋关节呀，你竖来到脚来一次就动无简单的，好慢慢的吐气。慢慢的吸气，对呀，好，挺多呀哦，你挺多呀，向舒一下，哦，能够做彻底的伸展，好舒服哦。啊，特别同学生讲，你存几多钱，人家看唔到，你总个存折簿的数目字，你有健康冇？好，你冇弯腰驼背，身材啦、身形啦，哈，都正确的位置哦。看到也上你做精气神动好，你看到没动舒服？你看到人弯腰驼背，你看起来就不舒服哎。好，你看到一三人精神当好啊，心情就会好，错嘛？相信没有？大家咩希望看到心情好的个画面咩？我说莫帮人看到弯腰驼背心情无好。好咯，一下呢，老人家以后呢哈，胃下垂，好，子宫卵巢下垂，马该下水，马该做下水的。就往下，地心引力的管线就往下垂的，故说要边边站安全，边边竖，慢慢的，然后呢屁股抬起来，好，你就思维拖着你的臀部，好，慢慢的，一步一步的多练，好，多练最后了哟，好，慢慢的不用强手，好，那一步步的来啊，张口是你就是唇吃了之后，好，慢慢离开啊，张唇是有很多桥式，像桥一样的嘛，一个桥，按你一下步越难，一当空越简单，你从它当方，好，脚唇它从的位，好，慢慢的按你，好，又离开之后诶，慢慢的离开，又离开之后啊。就反地心引力，你竖没可以了，拖着你的臀部，好，慢慢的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，都要可以，然后帮助你的子宫卵巢下垂啦，胃下垂啦，亲接糖都会做些胃下垂，什么？好，挺多要，好，肩头。野味，你安尼当安全的咩？安尼当安全的，好，挺多呀！哇，好舒服哦！好，挺多呀！好，各位呢，你可以加强液存出来，也是加强版，存到了。平常呢冇变变哈，你做唔到，个会跌倒，个会冇办法支撑，你做到了呀？好，停了呀！好，慢慢的给我转来，吐气。哎，有觉知哦！你看玉美老师是
动强，这么做气功用的，好，慢慢的变，好，慢慢的，好，从背拢过野味过食物，好，慢慢的吐气，用下来，好，不用轻松，好，同样做好去的，好，抱息休息，好的呀，吐气哦，吸气，吐气，不用轻松，乡亲朋友。瑜伽哈，瑜伽动作，你有基础的哈，练到一个长度的时候，瑜伽有一个动作，很多健力式，所以肩头都下背，好，身体全部好双起。健力式的瑜伽之后，皇后的后，倒立，好，大概一定有谈过倒立，倒立是瑜伽之王，但是不建议，动到问题的啦哈。动到有危险性，哈！玉美老师团体班拢冇搞倒立，都搞肩力。啊，肩力靠墙肩力呢，非常的好。肩力为什么叫瑜伽之后呢？就像瑜伽之后，就像母亲一样，母亲呢会照顾全身身体的健康。那瑜伽之后的肩力呢，就是照顾全身身体的健康。母亲是照顾全家身体的健康。好，做阿妹啊，煮饭啊，照顾生意的啦，照顾全家人的健康。然后玉美老师做肩力式，肩头的肩头立起来，好，叫瑜伽之后，皇后的后哈，照顾全身的身体健康。后来了，好，从头好，玉美老师都好好的、慢慢的说明，不要担心，不要害怕，不要觉得难，它非常的简单，你总要有基础哈。好，慢慢的，先按呢咯，各位耸一下体来，好，放起来，下巴做唔得按呢哦，好，也给下巴行啊，转来，好，抬臀，抬腰，抬背，好，都唔差唔多嘅，好，冇力的数来，天数。好，天数后，然后整个身体松来，我也数，不用多呀，好，伸出来，好，伸出来。你做伙有基础些呢，离开，做伙有基础些，离开，多呀，伸出来，还有很多肩力，好，勾脚跟，绷脚尖。勾脚跟，绷脚尖，好，各边锄头哟，好，一只脚的，好，右脚下来，左脚下来，好，挺多了，跟头要10个手指头交扣，跟头塞进来，挺多呀，向数一下，好，慢慢的吐气，吸气，吐气。好了，转来以后呢，转来去同样数板凳，好，你可以用只脚，没可以一只脚，张可以是一只脚，好，你用只脚，多练，张可以是多练，好，后面呢，你挺多呀，好，勾脚跟，绷脚尖，好，没可以按呢，都要休息，好，慢慢的转来了，弯曲。好，放松。同样啊，肩头、眼位、吐气，啊，真好，好舒服哦。好，抱息，休息。好，调息一下，下巴转来啊，下巴转唔得离开啊。好，我放起来，记得咯，听呢，放起来，侧边，好，手推一下，好，推一下墙，推一下背。推一下地，慢慢的，而且有觉知的，好，慢慢的手放起来，哇，有发现玉美老师的气色变得浓厚嘛？因为两个气血循环哈倒流过来，你做完就是气色较好了哦。好，同学们有一个表可以带给你健康，好好利用。好，给你给躺姿瑜伽就做到了，大家有做得很棒吗？好，谢谢大家，安子生。